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？古亭本。好，那古亭本是怎么用的呢？放东西的。放东西的。老师努力讲解古亭本的历史甲用途，希望让学生了解过去农村生活方式。毕竟现在古亭本的数量也愈来愈少，所以台西国小特别请专长的老师做一个古亭本作为学校的教育题材。这个古亭本呢，是用废报纸哈回收回来，然后再请艺术家来制作而成的。好，那设立这个古亭本还有这两台牛车，最主要用意就是要说让我们的小朋友了解啊，我们的农业社会他们生活的一些情形，所使用的器具。那对照现在来讲的话啊，我们现在应该是相当的幸福啊，生活条件是比以前好太多的。那也借此来告诉小朋友要懂得感恩惜福。好，那另外也当作我们一种乡土教学的一种素材。有怎将这古亭本甲民众提供的古车做教材，学生也透过老师讲解学到真多。以前没有看到古亭本，可是现在学校有了古亭本，我就知道什么是古亭本了。那拿来做什么？装食物。牛车现在在马路上还是有看过，但是没有很常见。以前我们家也没有牛车，自从学校有牛车，我就知道牛车不能在上面玩，下来的时候会很危险。它是用那个牛粪还有稻谷的那个壳做成的，就觉得以前的很辛苦，然后现在我们要懂得感恩惜福。台西国小表面有背靠侪个树创作，现在阁有牛车甲古亭本也变成学校的特色。校长也希望学生伫这个环境学习，会当培养因感恩惜福。记者郭永平采访报道。